之一的重点啊，再做一个 review 跟提醒。来，赶快。来，5之一呢，叫做电流的磁效应，对不对？好，还有声音。看谁有声音，我就叫他上来唱首歌。你知道我以前啊，我在高中的时候，就跟各位一样，很爱讲话。然后那时候我的导师就是物理老师，因为我那时候是念数理班嘛，通常那种数理班的导师都会找数学啦或化学是理科的老师当导师。然后那个我们老师就说，我叫你这么爱讲话，你就上来唱首歌吧。我说好，我就上来唱歌了。随便唱啊。所以你要你真的嘴巴停不下来，很难过的话，你就上来唱一首歌。我允许这件事情发生，可以吗？好，有没有人要上来啊？也可以帮我们的高中生活多增添一些色彩，对不对？好了，如果没有的话呢，就请你专心上课，好不好？来，看到一把这边来，快点把握时间，我们进度真的很赶，好不好？好，这基本上呢，我们66页到67页的内容都讲完了，对不对？哦，然后呢，我们也学会了如何用安培右手定则呢，来判断说由电流所产生出来的感应的磁场在哪里，方向是什么，我们都会了。但是这个地方呢，我要再额外补充一下，68页，这边有个课外补充，对不对？载流导线在磁场中所受到的磁力。好，这地方呢，我们来讨论一下载流导线。基本上我们会加2个字，加均匀磁场会好一点。中的受力情况。来，这是什么意思呢？载流导线，我们就先用呢长直导线来做个例子。你看这边假设有一个导线，这样子。哦，然后我说这条的导线里面呢，它有电流 ，OK， 它是长直的，并且它是在一个回路上的电流，我们只是取一段来示意表示一下 ，OK， 好，那我现在假设呢，我有电流，电流向上 ，OK， 然后并且啊，我在这个空间中存在着一个磁场，存在着一个磁场。那我说，如果我用绿色当做我的磁场的一个表示颜色的话，我说磁场在这里，你看哦，我说我的磁场在这里。等，不要这样做，这样的话，先不要这样画好了，这样子吧。我说我的磁场是这样子。这是我磁场的方向，可以吗？来，那我们现在探讨一下这个东西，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导线，在这样的一个磁场环境里面，会发生什么事情？我说应该也有学过右手开掌定则吧？有没有？来这个地方呢，我们要先来做一下说明。来，请你看到讲义的中间那个地方是有一只手，对不对？需要我在板上再把这只手画出来吗？有人说要，是不是？好，画手，这对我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老师的手，我牺牲了，好不好？为了要画得像手，我只好这样画了。好，这样画像手。有了。
稍微 review 一下这个，因为这个比较容易会忘记。右手开掌定则，好不好？好，我的右手开掌它怎么用？好，右手开掌跟前面的安培右手不一样哦。右手开掌就完全限定住了，大拇指是谁，4根手指是谁，完全限定，完全限定。所以当我们在判断右手开掌的时候，你第一个要知道这个右手就是说右手开掌到底是拿来干啥用的 ？OK， 哦，来 review 一下哦，我们前面学的安培右手是拿来判断什么？是拿来判断说，如果有一个电流存在，那么这个电流呢会如何呢产生一个感应的磁场？我是可以透过我的安培右手去把这个磁场的方向给判断出来，这是安培右手的功用，对不对？但是我的右手开掌定则是针对什么东西来讨论呢？你眼中、脑袋里面看到这只手要出现这个模型，它探讨的是什么呢？探讨的是一根导线，或者是一个电子，或者是一个正电荷。那不管，我们先用最简单的导线。它在探讨一个导线呢，在一个均匀磁场之内。如果符合一些条件的情况之下呢，它会受到磁力的作用，这根导线平白无故就会得到力量。这根导线没有人推它，它就有力量，它就会受到力量。那么我的右手开掌就是要判断我的力量的方向到底是往哪个方向去作用，懂吗？所以右手开掌呢，你要自己做几题型是用来判断导线。我们先做一个基本的简单的说明，受磁力的方向。好不好？你要知道它的用途是什么 ，OK？ 好，那知道它用途之后呢，那我们就来看它所谓的限定是怎样限定。我的大拇指，我这样子画，电流方向，大拇指方向是电流方向，可以吗？4根手指头，一定要是磁场的方向 ，OK？ 那你的掌心呢？注意。当你的右手这样一张开，什么叫右手开掌？右手一张开，受力方向就会从你的掌心射出去，真的，所以这样要画的话，要怎么画？我们是有学过那个符号啊，射出来的这个力量怎么画？是打一个点，这样知不知道 ？OK， 这个就是右手开掌告诉我们的事情。OK， 所以这个呢就是所谓的一个受力方向。OK， 那当老师这样画呢，是把我的手完全贴在这个黑板的平面上面，是这样画。那你看到讲义上面还有另外一个画法，它是把呢右手摊在平面上面。你这样画出来的话，你也可以参考讲义上面这个图呢，来了解右手开掌的一个情况。OK， 好，那如果你知道右手开掌怎么用的时候，我现在就来判断一下这根导线的受力情况。来，我问你一件事情，来，右手拿出来。来，现在让右手开掌，那你的右手就要打开 ，OK？ 大拇指呢是什么方向？回答我。电流方向向哪？向上。4根手指头是谁的方向？磁场向右，所以导线的受力方向就会。对。所以我这根导线受到力量呢，它就会被往黑板内部去推，所以它受到力量是这样画，我这样画上。好，这就是我的受力的方向是这样子，可以吗？这样会不会判断？这样会判断然后呢，这种题型会有很多种变化比如说我的导线我怎么摆，成什么角度都会有不同的结果，你要懂得去做运用，了解吗？这地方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细讲 ，OK？ 我只能跟你说这个要这样判断。好，还没完，注意。那我再问你，如果今天我没有给你导线，我做一颗电荷，来注意我做一颗电荷，如果有一个正电荷，我说这个
这一条啊，就是我磁场的一个边界。我进入这一条呢，才有磁场，好不好？就会开始呢，我这正电荷用一个 v 的速度啊，垂直的射入这个磁场。请问你这个电荷受力情况会怎么样？怎么判断？来，我教你，因为你不要忘记，嘘，专心，快点。哦，我要再次提醒了，要断考了。你要是还是这样子用混的话，你一定不及格。哦，这次我已经铁了心了，你自己最好有心理准备哦。哦，这次我不管你考怎样，我就是按照一般水准出了。好，来，不要忘记了，所谓的电流方向，其实呢，也就是我们把它怎样？我说它就是电子流的反向，对不对？是不是电子流的反向 ？OK， 那其实我也知道电子流的反向，我是不是可以稍微把它想象成正电荷的方向？听懂我的意思吗？如果我的电流方向向上，我的负电荷是向哪？是啊，向下，对不对？啊，如果负电荷向下，正电向上，哦的话，那么正电荷相对而言呢，是不是就感觉是有一个向上的一个趋势？听得懂我意思吗？这只是帮助你们去了解这件事情。哦，当然我们知道，来这个观念澄清一下哦。请问你导线里面的正电荷会不会动？会不会动？不会，正电荷是不会动的。哦，只是我现在，可是我现在可不可以，就是可不可以，我就是把一个正电荷抓出来，把它往上冲，可以不可以？可以不可以？可以啊，我可以把它独立抓出来啊，把它往上打，可以哦。那我要你们了解的是说，现在这个正电荷往上，它的精神其实跟什么一样，知道吗？跟电流方向是一样的，懂不懂意思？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好，没关系。好，现在意思是说，好，没关系，那我这样讲好了。OK， 这样讲我先跟你讲，这样讲是错的。可是不这样讲呢，你就是搞不懂，好不好？我先说明咯，我要这样说咯 OK。如果电流方向向上，然后我说电流的方向是电子流的反向的话，我可不可以为了帮助我记忆而起见，我把电流的方向就当做正电荷移动的方向，可以不可以？可以不可以？我们为了帮助我们了解这件事情，我这样讲，你可不可以接受？可以吗？可以吗？了解吧？所以正电荷的方向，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电流的方向，懂吗？那我的一个导线里面有一个电流向上，我可以把它想成什么？就很多的正电荷在往上跑，所以我一个往上跑的一个正电荷，是不是也可以造成一个所谓的电流的一个效应在？听懂意思吗 ？OK。啊，我是部队才这样讲的，不然你们就听不懂我乱的办，可以吗？哦，来，所以这样什么意思呢？如果我可以把它假设成近似成电流流动的方向的话，你就可以把右手开场拿出来用，你就可以把右手开场拿出来用，了解吗？可不可以接受？可以哦。好，来，注意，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你看。正电荷向上，请你把正电荷向上就当做所谓的电流方向，大拇指向上，四根手指头磁场方向向右，所以请你这根正电荷，这一颗正电荷受力方向向哪里？下黑板里面，会不会判断？会考。我跟你讲白了，不会判断的人，你稳死哦，可以吗？所以呢，你会发现，不论是这条导线还是这一颗正电荷。他们的受力的结果其实是怎样的？是一样的，了解吗？哦，这其实国中都教过了哦，好不好？哦，可以吗？所以它受力情况是怎样？是这样子，红色代表它受力情况，好不好？这样子，哦不对，哦如果是进入，哦我写错了，进入指边应该打叉，抱歉，哦所以应该打叉，好不好？修正一下。哦，是应该打叉，代表它进入我们黑板这个面。可以吗？好不好？这样会判断哦。我再额外再送你一个。我现在如果一样，我空间中有磁场，但
但是是这样子。你不要发呆啊，这东西不抄，因为你听一遍你就会吗？你有那么神吗？来，注意了。来，注意，我这样子叉叉代表我的磁场方向。我现在磁场呢是进入黑板的，那我这一个正电荷朝这个方向射进去，受力方向会怎样？右手拿出来比嘛。大拇指向什么？啊？大拇指向那4根手指头嘞？你毁了你！4根手指头向哪里？向这里，好不好？你这样比，乱比一通。磁场是进入黑板，这样子比，对不对？所以这样子一比，我的掌心向哪？向左，代表我这个正电荷呢是会受到一个向左的力量，对不对？可以吗？来，还没完。所以我说我进入磁场之后，会得到一个向左的力量，好不好？进入磁场之后会得到一个向左的力量。来，我把这个叉叉多画一点。好，那下一个问题，请问你们进入磁场之后，这个正电荷运动轨迹会是什么形状？猜嘛？会这样问你，代表它的形状也很特别啊。蛇形。蛇形，你也在骑脚踏车哦？想一下，发挥你的想象力嘛。圆形。圆形，你乱猜的吧？不是说猜吗？但是答案猜对了，就是圆形。所以我跟你讲，就是猜，你勇敢的猜，你在怕什么？你连猜都不敢猜，那就是虚掉。OK， 来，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是圆形？因为看看，这是我的输入方向，这是我的得到的受力的方向，这两个互相干嘛？垂直。所以跟速度垂直的力量，它的功用会只会干嘛？只改变我们速度的方向，不改变速度的快慢。这个力量在哪里学过？有一种力叫什么力？向心力，跟它的性质是不是很像？当然像啊，因为它就是向心力呀。因为我进入磁场之后，我就会发现，我在一进来的时候呢，受到一个向左的力量把我转弯了，所以我就形成一个这样的轨迹。来这样说。OK， 我大概就会形成一个这样的一个圆形的轨迹。那当然不见得是一个完整的圆，可是它会是一个，我把它描绘出来，它其实是一个圆。OK， 哦，它会是一个圆，了解不了解 ？OK， 那既然很简单，这地方我再讲多一点。比如说我运动到这边了，我运动到这边，你看，我现在正电荷在这里。那根据我的圆周运动，我下一个瞬间的方向在哪里？是不是用切线来判断？所以我下一个瞬间的方向是不是应该是这样子？是不是这样？而且这里的 V 跟这里的 V 大小会怎样？一样啊，因为没有人对它做功啊，对不对？做功是什么？听得懂吧 ？OK， 哦，所以没有人对它做功，能量没有进出，我的动能当然就不变，速度当然就不变，可以吗 ？OK， 好，那现在你看这个方向，右手再拿出来比一次，再比一次，右手这时候大拇指比哪里？斜斜的，4根手指头嘞，指向黑板，掌心向哪？斜向，所以你会发现掌心现在有没有像是这样通过圆心？这个力量有没有通过我的圆心？这个就是向心，可以吗 ？OK， 这个在哪里？这个就在讲义上面的68页的 C 图，就在讲这件事情，可以吗 ？OK， 好，该讲的都补给你了哦，该讲都补给你了哦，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精选范例1，精选范例1，来
来，这个范例，请你先做，我待会帮你做解答。我给你30秒。好，来，要写准答案。孩子要写什么答案？好，没关系，我看还有人在判断，我再给你一点时间。加油，好不好？你再撑一下嘛。哦，这学期过后，下学期就没有物理啦，对不对？开心，对不对？撑一下，对不对？撑一下就好了，好不好？哦，就逃得了10，逃不了14，到高2。不管你念社会组还是念自然组，都会遇到。转学有这么痛苦吗？对，这是另外一件开心的事，对不对？好，我看最开心的。我一看那个，不好吧？等下上新闻怎么办？学长对学妹怎样插上去？这会好白。淡水快报，淡水快报。开玩笑了，来选什么答案？回答我，选什么答案 ？B1哦，来，我简单的说明一下哦。来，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地方，来注意，请你跟我一起看，把你的右手拿出来。来，现在问的是什么？他说有2个带电流的导线摆在这个地方，然后我们甲、乙、丙这3个区域的磁场的方向什么有的没有的，对不对？所以现在他问的，注意叫做由电生磁这个概念，所以要用的叫什么？叫做安培右手定则。怎么用呢？你看现在的电流是不是一根导线的那种？所以请问你要把大拇指当电流，还是10根手指当电流？大拇指嘛，所以呢，一点叫做射出来，所以呢，你的右手加一笔一抓，你发现呢，左边这根导线对甲区这个人会产生一个向下的磁场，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所以你要这样抓。好了，不要有声音哦，慢。所以呢，我会对甲区呢有一个向下的磁场，我说这叫做 B 左。好 ，B 左叫做呢，左边这个人，要这个左这个 A 好了，这是 B， 这个是 A 造成的。然后呢，对乙而言呢，我是不是这样子，这样往上翻，所以会对乙呢产生一个向上的贡献，这个也是 B。好，完了吗？那我再请问你，我 A 会不会对 B 有磁场贡献？会不会？会。那当然也会嘛，因为我说磁场是无远弗届的，通通都有，所以我的 A 对 B。也是一个向上的，可是因为它距离比较远，所以它的这个大小量子就会比较强，比较弱，比较弱，对不对？所以我这地方我会画的稍微短一点点，可以吗？这个也是 BA， 可是这个 BA 我写一个 BA 小，它比较小，可以吗？我做什么动作你就给我做什么动作，了解吗？好，所以呢 ，A 导线这个人呢，对甲、乙、丙3区的贡献是不是完毕？好，接着再看。B 导线这个人，我用橘色来画，来右手再拿出来。此时呢，电流流进黑板，所以呢，我右手这样子一比，右手一抓，我会发现 B 对丙区是不是有一个向下的一个磁场贡献？所以这地方我这样写，向下 B， 这样可以吗？好，
同样的道理，右手拿出来，你一定要把手拿出来。现在不练习，你考试怎么会呢？再把它转下去，你看我右手这样一抓，右手4根手指头一抓，我是不是这个对有一个向上的一个磁力贡献？磁场贡献，抱歉，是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可以吗？同样的道理 ，B 这条导线对甲区也会有一个向上的一个磁场，只是这个就比较怎样？比较小，所以我规划的比较小，我就写个 BB 小。OK， 所以我是所有的该画的都写完了，然后我们再看到底问什么？来看 A， 甲区的磁场方向向上，我们看一下，请问你向上比较大还是向下比较大？向下比较大。来，我注意这个长短我都是有设计的哦。你会很明显发现甲区这个人啊，最后的总磁场应该是向下 ，OK， 它最后应该是向下 ，OK， 哦，然后呢 B， 甲区磁场方向向下，对 ，B 就对 ，C， 中央磁场的为例没有啊，中央是向上啊，两个都向上啊，它更向上啊，可以吗？然后嘞，丙区嘞，猪，丙区应该向上还是向下？还是向下，就这样判断，会不会？如果你不太懂的人呢，一定要按照老师的板书标记好所有的东西，才会了解，可以吗？好 ，OK， 这没有问题。再看到右边，来类题自己写咯，来看垂直的，来看精选范例2，来精选范例2给你写一下，我顺便先画个图，好不好？好，来把握时间，我今天就要把这个东西结束掉。我尽量讲例题我能讲，我尽量讲。那我会看时间真的来不及的话，可能就我现在留给你们做。好，看题目。来，他说有2个导线，互相垂直摆放成这个样子。这个是带 I 的电流，这也是带 I 的电流。然后在甲乙丙辛上面4个点呢，跟2个导线的距离都相同，什么意思？可能画的不太好，他就说这段距离跟这段距离都是 L。可以吗？题目也是这样子，所以他问我们说，请问你甲乙丙丁核点的磁场会是0，怎么判断？这国中应该都学过了。来，很简单，来跟我一起做。现在是不是电流？一个载有导线的电流呢，然后产生磁场。来，右手拿出来，同学。我们现在先判断这个直直的好不好？来，请问你当我的这个右手摆的是电流向上，那我感应出来磁场会向哪里？我是不是这样一抓？来，注意看我这个直直的一抓，我对这左右两边的磁场贡献是不是进入直面？是不是？所以我打一个叉，打一个叉，可以不可以？然后呢，一转过来，我对这一边的贡献磁场是不是出来的？所以呢，我写一个，打一个点，打一个点，可以吗？橘色代表直的这个人，那我这样是判断完了。接着我再来看什么呢？再来看横的这个人，你看横的这个人，我一抓，上面是不是射出来的，对不对？所以呢，我用绿色来代表他的贡献，他会贡献一个出来的，一个出来的。那他往下面一转，他是不是呢对下半部的贡献就是进入黑板？
所以这地方我打一个叉，打一个叉。好，我请问你，你觉得哪里会是？你看一个圈，一个出来，一个进去，是不是有机会互相抵消？无hạn专性。不然你这样子以后无法照顾学妹。他说学长太逊，这个也不会，那个也不会。好，那就掉漆了，那就掉漆了，知道吗？快点。所以你觉得哪一个点会是？甲丙两个人才有机会是，懂吗 ？OK， 他们才有机会互相抵消。OK， 所以你应该选哪一个答案？选那个 B 哦，好不好？好，接着再看范例3，来，没有平板，糟糕，来，我把中间这个擦掉，好不好？点了，这个反差有点可怜，可以去换一下新的，好不好？什么好好听？你在干嘛？放歌，回家再听嘛。为什么不行？啊，有时候就是你要在很困苦的时候做想做的事情，才会觉得珍惜。然后有时候你回家之后呢，叫你听音乐，反正你也不想听，对不对？人性就是这么的。没有说，是你说的。好不好？好，没关系，没关系。好。来。来，我们看基本范例3，快点。我画图咱看。3个点。还有甲丙3个点哈，然后呢，没电，没关系啊，你们安静一点，来。他现在说。现在导线开始变成圆形的喽，好不好？变成圆形的喽。然后说两个圆形线圈一左一右，大家看得出来，它其实是一个平面的 ，OK？ 好，这是一个立体图 ，OK？ 导线呢是在这个平面上这样子一圈，然后这边一圈，可以吗？然后说，哦又来了，或者说什么甲点的磁场怎么样？那些甲乙丙点的那些磁场怎么样嘛？来判断，就是拿出来，快点。我带大家说哈，我是很有耐心的，不然基本上我是根本连讲都不用讲，真的很难去改。哦，所以你要珍惜这个机会。来，我现在看左边这个人的贡献，你看哦，请问你现在的导线是不是圆形的？所以你觉得要谁来当我的导线呢？是不是4根手指头，对不对？来，赶快来。所以4根手指头这样子往上一抓 ，OK？ 我们看到这一面是电流向上，所以我的电流是这样抓的，所以我产生的磁场此时呢？是不是大拇指的方向？对不对？所以我是对这个地方，我对甲呢是会产生一个左边的磁场，说这叫 B1， 可以吗？好，小七，请问你这个线圈对乙有没有产生磁场？左边这个线圈对乙有没有产生磁场？有还是没有？还是有哦。我虽然这样抓这样比，可是这边有磁场，这边就没有磁场吗？这边磁场还是向什么方向？是不是还是向左？懂不懂意思？知道吧？所以乙呢也会有一个，丙呢也会有一个什么？我的 B1 对丙还是有贡献哦，了解不了解？绿色是左边这个哦，这叫1哦，好不好？它这个叫做2，好不好？橘色这个叫2。好，那右边这个线圈呢，来右手再拿出来，再比一下好不好？来。你看电流往上走，4根手指一抓，磁场方向呢向左边，
所以啊，它对造成一个 B， 对甲也产生一个 B。当然呢，对比也会产生一个 B。这样不就结束了吗？这样是不是就结束了？对不对？那我们再看它为什么嘛？来 A， 甲点磁场方向向左，废话。然后 B， 磁场是零，怎么可能 ？C 向右，怎么可能 ？D， 甲点的磁场大于乙点的磁场。来，注意哦，注意哦，小心，小心。来，甲跟乙谁大？甲跟乙谁大？一样大。乙比较大。小心哦，这地方小心哦，这些题的小心，关键题。我如果要来比的话，来注意，看我写哦，乙的磁场，它得到的加总之后的效果会最强。为什么？因为它乙是不是介于两个导线最靠近的地方？哦，对不对？然后你的甲呢？哦，虽然呢有一部分是左边这个人贡献，一部分是右边这个人贡献，可是右边这个人2号离我的甲是不是很远的？它可以提供的磁场是不是就相对的比较小？听懂意思吗？所以就磁场大小而言，这会考哦，包准你会写错哦。你最好把它写下来哦。这个可不可以接受？可以接受吧？想一下，好吗？想一下，来，我稍微修正一下好了。我这个地方应该画长一点，我这两个画比较长，然后这比较短，然后绿色的是这样子，这两个比较长，然后这个比较短。哦，这样子就知道它们的大小的关系。OK， 哦，你一定要照这样修正哦。你都只用眼睛来看的话，你一定学不会。哦，到时候不要跟我胡说不理好吗？因为你根本没有用正确的方法学，可以吗？怎么样？那 B1 在讲跟 B1 的跟一样大。什么东西？你在讲什么？就是 B 就是那个力量。哪一个？哪里？在讲。这个。怎样？在是一样的。差不多。对，你没看我长度是差不多的吗？懂不懂？因为这一区跟这一区，它们距离是相不差，对，跟这个1号线圈的距离是差不多的、啊，这样了解吗？可以吧 ？OK， 好，第3题是这样，翻过来，快，第4题，来一样，看国号。来这一题哦，画这样就好了哦，因为其实是一样的意思。它简单的就是说，我有2个半径不同的圆形线圈哦，圆形导线，然后上面的电流都一样大。那我说外面这个叫 A 导线，然后那个里面这个叫 B 导线。好，请问你这2个 A 跟 B 这2个圆形的导线呢，对它们的中心造成的磁场谁会比较大？听懂吗？我在讲什么？哦，简单讲就是小圈的，它们电流都一样，小圈的对中心这一点造成的磁场比较强，还是大圈这个人对中间造成的磁场比较强？大圈还是小圈？上课讲过，
小圈的，好不好？为什么？因为我说过，它产生出来的效益呢，只要分给这么小的区域就好，所以它的整个效用、整个磁场是就会比较强，比较密集，懂不懂？所以第四题选 B，OK。好，来范例5自己写，螺线管，好不好？讲过了，给你30秒。撑一下啦，知道你们很辛苦了。而且重点是也很多人以后也没有要念自然组，我知道。那你们看在学测会考的份上，还是学一下，好不好？我跟你说，要念自然组，我跟你讲就没有这么轻松了，就没有这么善良，最好给我批评一下。念自然组，废话，这个30倍吧。叫不是天高地厚，就是像你这个样子。来，学生们答案告诉我。武汉，你还问别人写什么？自己不好好写，莫名其妙。学生答案 C， 生物第一，好不好？来看一下，我带你看一下。来，螺线管。电流越大，磁场越弱，合理吗？不合理，好不好？来，管内磁场方向垂直于管的长度有吗？应该是平行吧，对不对？你看螺旋管一抓，磁场方向是不是水平的？这个 D 不对哦 ，C。总长度不变时，渣数越多，磁场越强。这句话划线打星号。一定要有一个总长度不变的前提之下哦。如果你说你总长度一直变，总长度变长，然后你的总渣数也变多，请问你的磁场会变强吗？重点就是你要看你缠绕着线圈的密度有没有变多，懂不懂？你懂意思吗？这我强调过。来，猪，管内磁场在管外大，对，这都是讲过的东西。最后一个，管外离管口越远的地方磁场越小 ，of course， 没有问题，好不好？所以这个是第5，所以5之1全部讲完，没有欠你的。应该回家把它写完，来翻到50了，稍微记一下。快！来52这地方电磁感应，来帮我先做个动作。电磁感应上面帮我写，你帮我把这个电磁画一个 S。其实我个人不喜欢把它叫电磁感应，我个人喜欢把它叫做磁电感应，因为现在这个区块这个部分是由变动的磁场来感应出电流出来，所以我觉得把它叫做磁电感应会比较好。可是呢，我本人不够伟大，所以我说的话没有人会理我。但至少呢，我这样讲你们这样听会对你的学习呢有一点帮助，了解吗 ？OK， 所以字典上面写的4个字磁电感应，好不好？你写磁电感应才知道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有变动的磁场才让我呢平白无故的跑出一个电流出来。就像我上次拿那个教具给你们看，那个灯泡是不是在没有接任何电源的情况之下就是发亮，对不对？这就是呢有一个变动的磁场来产生出一个感应电流，了解吗？好吧，先提到这边，礼拜5会把52结束，回家赶快预习52，有没有听到？没有，会死人惨哦。好，下课。没有。这个很真材哦。都有80的起好。
他币啦。哦